我的业障我自己背，不要师傅背。我看1957年的鸡。1957年的鸡。看身体。男的女的？女的。是你呀？57年的鸡是吧？哎。我帮你从上面看下来啊。谢谢。啊，你的眼睛干呐，非常干呐。是的。那你的喉咙经常会痛、咳嗽。咳嗽啊？啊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心脏有点问题，经常会胸闷气急。是的，这一段时间有。特别厉害。我感觉。我讲话你不要介意啊。你身上你掉过孩子的，我看到一个孩子趴在你的肩膀上，两个腿在踢你的心脏，所以我可以告诉你，你的乳房也不是太好。有增生的情况。对。鼓掌。师傅。明白吗？再看下来，哦哟，肠胃也不好，什么都吃，肚子大的嘞个肚囊。不能吗？大不啦？我不。很大。左腰不好。左的腰。左腰不好，还有关节不好，对不对啊？关节抽筋啊。抽筋啊！我告诉你，你记住了，你这个脚不能着凉，因为你的脚经常冷啊，一冷的话你就会抽筋。你知道为什么会冷吗？因为那个小鬼跑来跑去，经常到你的脚这个地方来。所以我告诉你，你一定要帮小家伙超度念经，把它念掉。不念掉的话，他还经常爬到你头上，让你头痛，有没有啊？我去查起来，他说吃药，现在吃药。吃药了，你记住了，你一边吃药一边念小房子，很快就好了。多少小房子？小房子我看看这个孩子要多少？59张。59张。能念吗？能念。我还看到你家里呢。风水怎么样？看看。家里倒还蛮好的。你这个人像男人一样性格，家里我不好意思讲，弄得不是太干净。走进去还蛮好。两边2个房间是脏的嘞，堆的嘞东西一塌糊涂。客厅倒蛮漂亮，还吊了一个灯啊，很漂亮。我花园后面有那个大树，没问题吗？什么？大树，花园后面有一个大树。那离得蛮远的，大概有2、3米呢。没有太大的关系。好吧？谢谢。你倒是要当心啊，走进来走到的地方啊，开门走到的地方，灯要一直开着。我是自动的进来就开。你最好平时人不在的时候也要有一个灯。现在灯又不贵了，节能灯很便宜的，买一个灯，人家说进门这个灯要亮，你家就会有发财的运。听得懂吗？进门的灯暗的，就像喉咙管一样，走进去暗暗的，下面鼓掌的人都想发财。要放心吗，师傅？要放，你已经放了，你已经放过了，放了很多了。是我经常。经常放。谢谢。你现在脾气比过去好很多，你过去脾气很暴的，要骂人的。现在学佛之后好很多了。谢谢。好吧。谢谢。OK。谢谢，我其他没有事了，谢谢。没有了是吧？感恩。我再讲一句话，好吧？好的。当心点，最近头发掉的很多。对的。记性很差。对。你要是再不跟这个小家伙念掉，他要搞谁来啊？搞谁来啊？我要念他。听得懂了吗？自己要精者，
老太好吧孩子有。赶快念掉。 OK， 谢谢。 49、59张。 59呢。啊。 OK。 好吧，你很坚强，你有一段时间家里出了一个大事。你过去有一段时间家里出了一个大事，你非常坚强，经济上你挺过来了，你这个人很厉害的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下去吧。 OK， 谢谢，感恩。